我想吃三文鱼。안돼그럼안돼마리미야이때찍고라미라냐아무도없어啊，那是不对。今天回家又收到一个包裹，因为我最近都没有买东西，收到包裹的时候都很开心。然后这个好像是他们寄给我的一个，我不知道里面是。里面好像就是一个他们新进的一个护肤的牌子，但是因为我不长痘痘啊那些，所以我不知道这个会不会适合我。好像看起来还蛮不错的，可能是他们的新品，好像是之前的。他们的东西经常就是有先发和后发，有些先发的就已经到了，还有一些他们就会分成另外一个包裹寄过来。这个是给仔仔买的，这个是我囤的化妆棉，就是我不喜欢用欧洲的化妆棉，所以我一直都是在日韩的这种网站上买的。然后这个是一个 legging， 对，加厚版的，太阳太大了。然后这个也是他们就是买多少就会送一个这个面膜，这个是一个眼膜，这个眼膜我挺感兴趣的，因为我有时候想化妆之前敷一下呀。我打开给你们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样子，看里面是这种，里面是这样的，好像蛮看起来蛮可爱的，它配了一个这种勺子一样的东西。还有一个这个樱桃的耳环，这个我觉得特别适合夏天，这个我也是觉得特别适合夏天。还有一个我特别想试用的，就是这个是他们家的新出的这个海绵泡沫，就是可以上粉底的，对，恋爱魔镜的睫毛打底，白色的这款，CanMake 的那个精华，睫毛精华，应该是长睫毛，让睫毛长长的，保护睫毛的那种东西。超级好吃，这个咬开里面是玫瑰，咬一口吧。哦，掰开可以可以。哇，看见没？而且它也不是很甜，我不喜欢吃甜的。我今天去城里了，但是我忘记带相机了，然后去买了一些东西，因为我不是要去他们学校上一个就是一个小小的课吧，就是给学生们介绍一下中国的新年什么的，我就想说要做什么做什么。那时候如果要剪窗花的话，我就要去买红色的宣纸，还要去买一个道服啊，反正给他们介绍一下，还专门开去城里买的，这个是红色的宣纸，还是老板帮我找的，到时候就裁成一小个一小个，就是用来剪纸啊或者是怎么的，里面还有两张道服，到时候可以贴在家里。然后这个是给仔仔买的小马甲，后面是岁岁平安，小帽子，到时候我就想说装扮一下。然后过年的时候是准备请他们班上的同学来家里玩嘛，我想说弄得有仪式感一点。然后这个是倩倩送给春春的礼物，然后她说她去比利时那边，然后就给她买了礼物，我就说我的呢我的呢。然后这个是有两个巧克力，但是我已经吃了一个了，这个就给仔仔吧。然后他看见就是我发的那些说仔仔喜欢拼图嘛，他就给他买了一个这个拼图。仔仔真的超级喜欢拼图，我都怕他以后走专业这条道路，每天都在拼。刚刚外面在下冰雹，然后正好我们就买了好多好多中国店的吃的，然后过年的时候有人来拜年什么的就拿出来吃，什么花生啊、瓜子啊、果冻啊、各种各样的小糖果，然后正好还有之前肉妈寄给我的柿饼还没有吃完，好好过个年吧。今天下午我是给仔仔报了一个算是一个 activity 的一个活动，在一个商场里是小厨师的活动，因为我的儿子很小，他说所以说需要家长陪同，一共有好几天呢，今天是第一天去。
在哪？小心，别撕坏了。但是别撕坏。对啊，展开嘛。别撕坏了，妈妈好不容易捡的。哇，你的名字呢？是不是川？妈妈好有礼貌。厉不厉害？带你剪一个简单的好不好？剪一个蝴蝶好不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不在家的时候他们剪的窗花。这是什么东西？雪花。好像还不错的样子。哇，这是什么？小鱼，年年有余。剪了好多春啊！哦，这个真是胖胖的呀，这个好看。今天我又要带仔仔去学那个厨艺学校了，不是厨艺学校，就是做饭的一个。然后我就不想带香姐去了，因为我自己带仔仔去嘛，我就想好好带他玩一玩，就不要老想着录像了。现在是腊月18，之前带他剪了窗花嘛，就今天要贴起来，然后明天打扫一下，后天就要过年了嘛，所以我们这两天争取把家里都打扫出来。有可能我们要搬家了，所以我还要把就是要搬家的东西收拾出来，分类出来，到时候再给你们做一个你们和我一起搬家的视频之类的，可能会蛮有趣的。那我现在在用这个，我现在戴在身上的口红都是这个嘛，开旺地的这个，然后我只有这么一点了，现在涂在嘴上都有一点点的疼，就有可能会刮到，所以我准备把这个用完以后就贴皮一下，就是 Bite 的，然后再贴皮一下 Tom Ford， 然后再贴皮一下 Kylie， 是不是太贪心了？我还在准备就是去学校的教案啊，和小朋友互动的那些剪纸的东西，这些都不是给他们剪的，因为他们可能剪不了这么复杂，我只是让老师剪一下，让他们在旁边看，然后贴在他们教室里。我在 ins 上问大家过年想吃啥，你们都说水煮鱼，但是过年是应该吃一整条鱼，就不能把它切碎了。所以我就在29这天做的这个。我现在在收拾我的衣橱，一些我不怎么常用的衣服我可能会把它捐掉了。我现在说出来自己都不敢相信，因为其实我是一个非常不喜欢整理自己，就不喜欢丢衣服的人。我觉得能穿，因为我觉得像这种东西都是流行嘛，都是一直重复的，就是不一定是今年不流行了，可能明年就流行了。我觉得衣服其实是搭配的问题，因为我要搬家了，我现在就准备把我的衣服分类呢，就先把我一定会留下来的衣服装进我要搬的东西里面，比如说我不确定中等，我不确定是喜欢还是不喜欢，要不要留下来的放在一堆，然后我确定我不要的放在一堆，大概这样子收拾一下。这些就是我选出来就是我不知道要还是不要的东西。之后我可能会选一下牛仔裤，因为我的牛仔裤超级多。衣服嘛，都是你拥有的越多，其实你穿的其实是越少，还不如就是遵循胶囊衣橱的概念吧。我觉得我可能还是会留一两件就这种裙子一类的衣服，然后这些是我的一些毛衣，我本来想拍一个毛衣的合集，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时间拍。然后这些是我的外套，风衣外套，衬衣我可能会拿一点点出来送掉或者丢掉了，
因为我衬衣其实非常的多，包包我可能也会出掉一些，我有太多包包了，然后我发现我其实是用不到那么多，然后不是会剩下一些我不怎么想留着的衣服吗？然后这些衣服我就在这搬家的这一个月的时间，就是转房子的这一个月时间多穿穿，如果我很喜欢或者说我觉得哎配起来还不错的话，我可能就会留下。这个新的牛仔裤嘛，我才买的，然后我自己觉得这个春夏穿蛮好的，我肯定会留着。这是 Other Stories 的，我之前也推荐过给大家，这个是 H&M 的一个背带裤啊，这个背带裤其实我现在穿有点大了，因为我现在真的瘦了很多，但是我想说里面可以扎毛衣什么的来穿，所以这个我可能只会在春天穿的，夏天我就不会穿了。这都是我优衣库的牛仔裤，优衣库的 legging 实在是太好穿了，所以我都会留着。这个是才买的 J brand， 这个穿起来有点大了，但是万一我以后长胖了呢？我现在发现我穿25的都有点大，我现在可能有些牌子的牛仔裤得穿24的了。搭了一些布的裤子，像这个是 Sala 的，我其实不太喜欢这条裤子，但是我觉得我没有什么那种比较薄的西装裤，所以我还是留着吧。然后这个是在国内买的，这个是安娜家的，这个是蘑菇家的，这个就比较厚一点，但是我很喜欢这个裤子的配色什么的，我觉得就特别好搭，没留着，而且也没有脱线的问题。比如说就是我像我之前买的 Sala 的这条裤子，这个线就全掉了，虽然这个颜色我很喜欢，而且它也是这种灯芯绒的嘛，就今年流行的这种。然后其他的有些牛仔裤都已经穿了非常久了，我可能就会把它对有一些变色的问题了。你看我这个牛仔裤其实我很喜欢，因为它上面有红唇嘛，但是你看上面都是这种黄黄的，所以我可能就会把它丢掉了。这个都是新的，我都还没穿过，这打折的时候买的。其实我很喜欢买他们家的这个打底裤，皮裤那些我也买，像这些皮裤我可能都会扔掉了。其实穿法是可以穿，但是我觉得有点太久了，我之后再买新的不行吗？反正我现在一直在劝自己，因为我其实是一个不喜欢丢东西的人，我有恋物癖。哎呀，仔仔你怎么在给我折？这个是皇马得十冠的时候纪念 T 恤，所以就算它有点旧了，有点脏了，我还是要把它留着的。其他的是收拾的一些卫衣啊，这个是我粉丝送给我的，所以我会留着的。然后这是可口可乐的，这个是我之前推荐过的极度干燥的，对。然后这个是 Topshop 的一件，其实 Topshop 的衣服我很少留的，因为 Topshop 的衣服质量一般，但是这件我真的很喜欢，它的那个 logo 是一个汉堡留下来。这个是优衣库的，今天我给他们做了那个意大利面，然后煮少了，就只够他俩吃。然后我就来尝尝这个酸辣粉，是我粉丝给我的，但是我觉得它里面的料其实跟那个金牌干溜的那个酸辣粉是一模一样的料，我觉得味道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但是我里面加的菠菜，如懿传看到后期嘛，哎我真的看得好伤心啊，因为我就觉得周迅和那个霍建华真的跟你知道那种夫妻久了那个相看两厌的那种，就是心里面的那个温情都没有了，都变了的那种感觉，就看特别伤心。那我最伤心的都不是什么被冤枉什么的，就是他俩那种感情的变化，我觉得好真实哦。